跟着72岁的乡村大厨学做饭，今天做王婆大虾，这简直是完美复刻呀！爹，咱今个吃王婆大虾吧。王婆大虾？我这煮老子大虾绝活了。那老豆大虾呗？煮，都觉得你煮都好。那不就连大虾一炖啊？那算是吧。还起个嘎咕名儿，王婆大虾。你没，都给我煮来。已经下水，你会做会呀？哎，那都不懂。那煮过是一回百回，是吧？哎。你做过没？你给它下脆。我都没见你做过，你脆的啥？嗨，你到底有没有信心呢？有信心。我做的不好吃，那都爱吃我吃了。先把虾清洗一下，开背去虾线。弄了养娃他也不敢叫咱俩给他干的，他大厨的。他光去是溜。上哪来的哟？那溜着玩儿。拧好点，一个月修的不中。哎，你放心吧，我干活你放心。啊，我不放心。你拧好点得了。快修了哈，过油吧，我看你也修不好。你也太小看我了吧？我这都修不好啊！俺得加入战斗了。我说你干到没有也干不好。他干活慢。我干活慢。那调配养娃修好吗？修好了。我又不能少活。俺奶睡了。啊，奶睡，明天不会睡。奶，你睡吗？我睡觉还给他透透气儿，我睡。奶，你弄点热水呀。这又不凉。你这都裂了，你还不注意？没事儿，那裂的正常的，它是冷天。倒完不？不倒啊，倒的倒。有烧热2层热倒不得。那这是几层热啊1层没1层啊，还没化了都1层。饭那又长出来。哇，真好看哈！哎呦，疼死了！一会儿就这挡着了，这长到碰手上了。尝咋样？啊？好吃吧？火锅料，跟他划开。盐、蚝油、糖，放虾。你做的，又叫我搁这做的，我的好程度该教你来。我不是开了吧？我是叫小钟做的，你咋又叫奶做去了？我也不知道你，那你为啥往这喂啊？你看，我做好我不愿好，我想做的，要我教你那样啊。爱吃啊！你俩也做的咋样呢？看你吃的话，那他做的我做的呀。那我不跟你说，你做好了啊？你光说我不做，你能做好了？你俩不做我做。这买到是200元。200你也买不着，不光。这味儿真是绝了，好吃。这简直跟咱买的一样味儿呀！没有，我带着你去你那试试看吧。哎，这买点直接做啥也别用了。叫你尝你也做来。差不多。一模一样，一模一样。真做的好。就是弄小了呀。